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今天 NBA 季后赛西部决赛 G4 的战役如期打响上场比赛，成功捍卫主场的快船此役再度坐镇斯台普斯球馆迎战太阳。此役伦纳德因为膝伤继续缺阵，而太阳这边上场比赛脚踝崴伤的佩恩决意出战首节比赛。刚一开场，艾顿篮下吃饼命中2+1，先声夺人。保罗急停中距离跳投稳稳命中，保罗再传布克快攻上篮入尊克劳德底角埋伏3分，张弓搭箭打停快船，暂停回来布里奇斯转换一条龙上篮，再中乔治45度，29-20领先快船。次节回来，雷吉斜着身子抛射命中约翰逊单手5篮得分，雷吉高位中距离环以颜色，萨里奇左侧3分突施冷箭约翰逊底角3分百发百中，保罗吊传，艾顿单臂空接砸扣打停快船，暂停归来布克急停跳投稳稳命中，乔治后仰跳投也进，佩恩侧翼3分剑指网窝，艾顿漂移中投，还有祖巴茨篮下转身挂框重扣，保罗半截拦稳，若泰山雷吉转换空位3分甩居正中，把辛布里奇斯空切单手上篮打进。半场战罢，太阳50-36领先快船。下半场一边再战祖巴茨接球起飞猛虎出笼，双臂挂框暴扣雷吉反身拉杆上篮入樽，保罗罚球线附近中投命中被弗利溜底线擦板上篮给予回应，莫里斯转身后仰跳投精确制倒，保罗风骚胯下运球沿射祖巴茨，艾顿补防劈头盖脸大帽祖巴茨暂停回来，曼恩强打命中 and one， 祖巴茨翻身怒扣再来，乔治中投出手紧咬比分，艾顿蜻蜓点水补篮稳定军心，布里奇斯急停中距离还进，雷吉追身3分划破苍穹打停，太阳布克中投出手也进，雷吉漂移中距离还有曼恩飞身上篮入樽。3节战罢，快船66-69落后，太阳进入末节大决战，布克左路顺步突破打中，乔治干拔中投也进，两队疯狂打铁，4分钟暂停回来，保罗助飞，艾顿双手空接炸扣布克中投出手稳稳命中，雷吉中距离跳投及时回应，保罗突破袭篮也有曼恩空切上篮命中，乔治2罚全中，保罗2罚也有，乔治关键罚球失手，保罗也是2罚中1，乔治故意罚球不中被保罗拿到后场篮板，保罗2罚全中杀死比赛，最终全场战罢，太阳84-80击败快船。此役艾顿19分22篮板，保罗18分，布克25分，乔治23分，雷吉20分。喜欢就点赞订阅支持我吧，谢谢。